川剧变脸是川剧表演的特技之一，他们凭借眼花缭乱，但你敢相信吗？在动物界中也存在着变脸高手。这位摄影师就在路边拍摄到了一只神奇的鸟，不一会儿的时间，他就变换出了9张脸。看着这速度和过程，人们都要傻眼，赶紧揉揉自己的眼睛，看看是不是误会了。没想到这只鸟一会儿是红色，一会儿是黑色，不停地切换自己脑袋上的颜色，这也让人们非常的纳闷。后来了解后，才发现原来这种鸟叫做安氏蜂鸟，它并不会变脸，而是因为羽毛上皮细微的结构反射干涉光线产生的色彩变换。这个原理和变色龙是大不相同。曾经一位男子就曾仔细地观察过变色龙，它就灵活地变成了和周围一样的颜色，完全做到了隐身，这让人们好奇，那么它遇到水时会变成什么颜色呢？毕竟水是透明的，而变色龙无法提取水的色彩，一般变色龙只有接触的物体才会变色。后来人们查看实验结果，才发现原来变色龙并没有变色，而变色龙之所以变色的原理，是因为它的红细胞中纳米晶体排列紧密，皮肤会反射，当紧张时便会释放凑齐了3原色。男子开车来到了野外，此时的他兴奋不已。正当他准备驰骋时，哪知前方的雪地无故出现了一条路，本以为是动物捕食，其实是2条麋鹿纠缠在了一起。正当男子下车查看，顿时被吓懵，原来其中一条麋鹿早已死亡多时，而罪魁祸首正是他的同伴。因为在麋鹿家族，他们经常打斗，所以许多农场主都会将他们的犄角给剪断，而野外的麋鹿则因为没人管理，所以他们的后果也是死伤无数。除此之外，动物们在野外也是常常遇到各种危险，如果没有人们及时帮忙，它们也是身陷囹圄。就比如这只小老虎，当人们来到野外探险时，则就听到了一声的哀嚎声，走近一看，才发现是小老虎被困在捕兽夹上，疼痛让它剧烈的挣扎起来，要是不及时救助，想必他都要小命不保了。好在救援人员的设备非常齐全，这才解救他于危难。但在雪地中玩耍也要注意安全，否则也会像这位男子一样，差点万劫不复。滑行过去才得知，身后的雪豹早已虎视眈眈。雪豹小子挺幸运啊。世界之大，还真是无奇不有。钓鱼佬们钓鱼的时候都能发现新奇的事儿。这小伙儿正钓鱼呢，鱼儿很快就上钩了，动静还不小。仔细一看，小伙乐坏了，居然还是2条鱼。原来这是大鱼吃小鱼啊，这不是买1送1吗？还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啊！有的人还喜欢海钓，这钓出啥玩意儿那可真就说不定了。小伙儿直接决定放长线钓大鱼，没想到钓上来一窝，定睛一看，这才发现钓上来一只黄鲷鱼。更惊讶的是，这只黄鲷鱼还在生小宝宝，无奈只好赶紧放生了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这小伙就更不得了了，居然钓上来一只透明的鱼，体内的鱼骨清晰可见，这不毫无隐私可言了吗？专家一看，直接大吃一惊，这可不是鱼，这是尊海象，是海洋中的浮游生物，类似于海蜇，还是海洋中的清道夫。最重要的是，人类不可以食用，还是赶紧放生为妙。除此之外，海洋中的神奇物种真是数不胜数，你一定也没有见到过透明的章鱼，整体透明，相当太罕见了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这天主人回家发现家里乱七八糟的，十分生气，想教训一下二哈。他将二哈带到屋外，当主人把雪往他身上丢的时候，二哈还有些蒙圈，可能知道自己犯错了，也不敢动。他眯着眼睛，可怜兮兮地看着主人，一脸的讨好。城主瞬间就没了脾气。男子发现雪地里出现一大片奇怪的脚印，它们整整齐齐。男子忍不住好奇上前查看，在不远处发现一个家伙，原来是只猫头鹰。他正一脸得意地看着自己的脚印，看男子向自己靠近，猫头鹰立即转身就跑。原来的猫头鹰身下还抓着一只猎物，估计猎物太沉，导致猫头鹰无法起飞。这次冷寒天的，居然还有小老鼠在雪地里。狗狗发现后和它玩了起来，或者说单方面的折磨它。小老鼠想跑走，狗子就会把它按在雪地上。这只小老鼠挺可怜的，跑也跑不掉，被狗子当成玩具来耍。最后狗子见男主人看过了，女主人还没看就叼着老鼠跑回家了。而下面这只鸡见到雪后走起路来颤颤巍巍，如此模样都感觉鸡爪子无处安放了。看着它走路的模样，就像是扫雷一般，下一秒更是直接被冻得起飞。真没想到公鸡如此搞笑。我们都知道驴是非常不好惹的，因为他们的脾气喜怒无常，就连草原二哥猎狗有时都不是他的对手。曾经一位网友拍摄到这样一幕，只见猎狗偷偷来到驴觅食的地方，此时的他正要攻击驴，没想到一下就被驴识破，紧接就咬上了猎狗的耳朵。此时的猎狗直接被驴叼了起来，
看来猎狗无法反击的样子，真不得不感叹驴是真不好惹。而这一边，一位网友拍摄到了藏野驴，这种驴脾气更大。只见小羊羔准备找它玩耍，还没等靠近它，藏野驴就一脚将小羊羔踢飞。看到小羊羔躺在地上痛苦的哀嚎，就知道藏野驴的脾气了。藏野驴是所有野生驴中体型最大的一种，若发现有人接近或者敌害袭击，先是静静地抬头观望，凝视片刻，然后扬蹄疾跑。曾经还有专家形容它咬住狐狸当玩具，就连雪豹都不是对手。大家可千万别认为这是夸大其词，这一幕幕在草原上都曾上演过。只见雪豹看见它后迅速捕捉，一口就咬到了藏野驴的身体上。此时的藏野驴也不慌，带着雪豹转了几圈后就咬到了雪豹的身上。此时疼痛难忍的雪豹只能放弃。看到这一幕，大家还敢小瞧藏野驴吗？猩猩的智商常常会让人感到佩服。画面中的这只猩猩为了能够吃到瓜子，就充分地发挥了自己的聪明才智。只见它先是用嘴巴将木棍伸进了玻璃箱中，之后它又伸出舌头将瓜子舔了出来。这一波操作真是惊呆了众人，要不是亲眼所见，都没想到它竟然这么聪明。不过别看猩猩非常聪明，其实它也是很不好惹的。这天，一只猩猩正在拉便便，原本还好好的，可是没想到当它发现被游客围观之后，竟然直接将便便扔到了游客的方向，紧接着它便飞速地离开了现场。这样子真是太调皮了，估计此时的游客都要怀疑人生了。而接下来的这只猩猩也非常不好惹。这天有小孩在参观这只猩猩的时候将它惹怒了，下一秒它就怒气冲冲地跑了过来，猛地打在了钢化玻璃上，一拳下去后钢化玻璃都被击碎了，看上去非常恐怖。不得不说这一幕真是太惊险了，隔着屏幕都捏了一把汗。看来在参观猩猩的时候还是不要轻易招惹它比较好呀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下方评论留言。被称为平头哥的蜜獾真的很能打吗？等了解到平头哥的日常生活，你或许就会明白了。体长只有90厘米的平头哥，个头不大却屡创神话，含有剧毒的蝎子被他当成开胃小菜。面对剧毒，它们自带免疫技能，毒蛇是它们最爱的食物。根据数据研究统计，平头哥的一生至少要消灭1500条毒蛇。对于它们来说，吃毒蛇就是吃辣条，被毒蛇咬伤也不用怕，只需打盹半小时就能消化掉体内毒素，回过头还能对毒蛇致命一击。但在弱肉强食的自然界内，仅仅是抗毒还是不够的，必须要有过硬的本领。那么拿它和狮子相比，结局又会怎样呢？要知道成年雄狮的体长可达3米，两者体型完全不成正比。若是平头哥敢挑衅狮子，他的下场可想而知。但在草原上上演的这场闹剧却大大出乎人们的意料，几只狮子挡路平头哥，还不断挑衅他，结果把平头哥惹恼了，当场对狮子吼叫起来。被吼的狮子吓得连连倒退，结果就这样被平头哥当成下酒菜给招呼了。平头哥这战斗力果然不是盖的呀！雄狮的胆子太大了，竟敢趁犀牛不在家，跑到犀牛的家里去偷孩子。恰巧碰见犀牛提前回来，看见雄狮咬死自己孩子的一幕，怒火瞬间淹没了犀牛的理智，追着雄狮就是一顿乱打。轻敌的雄狮被犀牛的牛角撞一下，走路一举一拐的，身体的疼痛让雄狮放慢了脚步。可是犀牛依旧在后面猛追不舍，雄狮走着走着就遇见了同伴，而面对大家伙犀牛，两只雄狮也不是对手，只能一块往远处跑。经过了一段时间的生死追击，雄狮突然冲向小犀牛的尸体，对着它撕咬起来，这彻底激怒了犀牛，对着雄狮便撞了过去，而雄狮一个走位居然躲开了。而在接下来的时间了，雄狮咫尺停停，犀牛只好先守住小犀牛的身体。狮子经常捕杀动物幼崽，这边他们又盯上了落单的小象，他们以多欺少，终于把小象压倒在地上，正等待着小象垫起。关键时刻，大象杀了过来，甩动着长长的鼻子。狮子看见之后，直接吓得落荒而逃，心里想，早知道就不惹事了。主人感叹家里的猫咪脾气真是太好了，跟鹦鹉的相处也是十分搞笑。看似平静的鹦鹉实则找事，一脚踩在了猫咪的头上，猫咪竟然毫无反应。不过主人表示这像极了暴风雨前的宁静，结果忍无可忍的猫咪最后一巴掌拍了上去，真拿自己当老大了。
本来好好的缩在纸箱中，结果外面一阵撕扯的声音，小老虎开始了它的拆箱活动。猫咪不堪其扰地走出纸箱，发现是这个家伙。在猫咪的注视下，小老虎都照拆不误。猫咪大怒，直接一巴掌挥了上去。你这家伙真是没有眼力见！挨了打的小老虎一下子变乖巧，甚至还有点委屈。猫咪吃鱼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。水中的鱼儿也是离得岸边猫咪远远的，生怕一个不留意自己就没了小命。但总有虎头虎脑的家伙，猫咪直接扑到水中叼走了鱼儿，全程十分丝滑。面对鱼儿的诱惑，猫咪可是抵挡不住的，哪怕有厚厚的冰面，这家伙也要尽力一试。它拍着冰面给主人看，你快点帮帮我！主人拿着木棍想把冰面凿开，奈何冰层太厚，根本不可能。猫咪看着冰层下的鱼，满脸的可惜，口水都快流出来了，结果吃不到。真是想不到猴子居然可以这么通人性。这边一只猴子不知道从哪搞来的手机，直接就迷上了，抱住手机就不肯松手了，走路都要拿着手机，而后直接躺在床上看了，还翘着个二郎腿，不得不说还真是成精了。这边两只猴子就更厉害了，居然还会做饭，直接起锅烧油，油开之后就把烤肠给放进去了，还知道拿着锅铲扒拉一下，真是想不到这年头就连小猴子都会做饭了。一会儿的功夫烤肠就出锅了，小猴子直接就开始大快朵颐，真是太厉害了。其实有的小猴子也是非常乖巧的，这两只小猴子还穿着小裙子呢，一看就是淑女，安安静静的等着主人切椰子，不吵也不闹的，看着就很乖。而后居然还知道有好吃的要分享呢，跟主人一起享用，真是太可爱了。这边的主人心血来潮了，拿起家伙扇儿就给小猴子剃毛了。本以为猴子会特别抗拒，没曾想小猴子还挺开心，抬起头任凭主人摆弄。主人拿个剃须刀直接给小猴子安排了造型，不过就是看着不太对劲，这不跟人一模一样吗？老虎是森林之王，也是所有猫科动物里面顶尖的存在。它们捕捉猎物的手段也非常残暴，凡是被它盯上的猎物，基本没有能逃脱的。如果在野外遇见一只老虎，恐怕是凶多吉少。然而人们就喜欢挑战不可能，在动物园内驯养老虎。虽然野外的老虎凶狠残暴，抵不过它也是有血有肉的动物。大家看这一幕，小老虎得知自己的饲养员爸爸要离职的消息，非常伤心难过，拉着饲养员的胳膊，不想让他离开，依赖的感情流露出来，场面非常温馨。老虎跟饲养员的感情非常好，还有这只大猫在睡觉，饲养员趁着老虎还在酣睡，偷偷地钻进了老虎的怀里，看看大猫咪的反应。老虎睡得有点懵逼，把饲养员推开，翻个身继续睡。凶悍的老虎这一幕显得非常呆萌，四脚朝天。各位观众老爷是否喜欢这么大的猫咪呢？养在身边肯定具有安全感。